推特发表新评论 Print 反美国中国台湾军事特旗友好会后台湾六六架 F-16 幅战机军售案又现台面，北京或大怒，作者小山发表时间零2019年4月7日更改时间2019年4月7日发表时间12:41图为美国船运售台湾的 F-16 幅战机图网络照片。台湾媒体今天透露，虽然美国总统特朗普与中国国家主席习近平在 G20 会面，美中贸易谈判将在近日重启，不过特朗普政府的对台军售并未因此延迟。美国外交政策指特朗普政府向台湾出售60多架新型 F-16 为战斗机的计划正在向前推进，这笔交易肯定会引发中国新的抗议。台湾方面谨慎不做确定回答。据联合新闻网今天说， G20 会习近平后特朗普售台66架 F-16 幅战机进度推前，该报道指这笔交易肯定会引发中国新的抗议。据报道指出，台湾今年稍早时候正式向美提交66架 LOC-70 最新型 F-16 幅战机请求，据不愿透露姓名的二名官员表示，由于这是最新型的传统战斗机，双方关于飞机的价格与配置谈判超过预期时间，至今尚未定案。报道引据一名政府官员透露，目前谈判目标是在8月国会休会前将军售案的销售推进到下一步，但还未完成。该请求必须由美国防部与国务院转换。未正式提案，再正式通知国会，而国会议员将有30天的时间阻止这笔交易。据该报道称，台湾目前有约140架旧的 LOC-20 F-16 战机，目前正在升级。中国则长期以来对美国向台湾出售新的 F-16 表示抗议。之前有报道指特朗普政府默许新型 F-16 为战机的军售案引发中国严重抗议。该报道分析，如果交易确实许得进展，美中贸易战可能再起变化。报道指该文章也提到，特朗普政府最近提出单独出售给台北的武器，包括价值超过20亿美元的艾布拉姆斯重型坦克 Abrams Tank 便携式反坦克导弹系统以及其他军事装备。如果获得批准，这笔交易将成为近年来美国最大的对台军售之一。据该篇文章认为，美中贸易战紧张局势停顿可能只是暂时的，因为美国仍然对中国颠覆性的经济侵略、持续的军事建设以及南海的扩张活动表示担忧。今年一月，中国国家主席习近平曾放话武统台湾，特朗普政府更担心中国对台湾的攻击可能提早。